'Cause I feel so stupid for falling for you. 到新千岁机场啦！现在呢，正要走去入境，然后赶快去跟雪莉会合，因为她的班机比我早1个小时到，所以她已经在等我了。其实没有想象中冷，你看我外套还拿着。我们现在呢要去找我们包车的司机，因为我们今天的行程就是从机场要直接去洞爷湖，洞爷湖之后又要去留寿都，就是通勤时间都会蛮长的，所以我们就决定用包车来完成今天的行程。而且我们的行李又超多的，你看，这是我的，然后雪莉有带雪板啊，还有大行李什么的。跟大哥会合了，司机大哥人超好的，还帮我们弄行李。然后跟着他走就好了，很霸气。而且大哥会说中文，所以很方便，就可以问他可以去哪些景点什么的。我们的车是超大台的阿法，哇，感觉坐起来就很舒服，非常的巨大。哦，这个都结冰哎！哇，我第一次坐阿法哎，超级大的，好赞哦！放我们的行李绰绰有余，空间超大的。雪板还可以。耶，可以开始耍废了。包车真的很棒。我这次是找青鸟旅游，然后我都会找他是因为我朋友推荐。他们之前去玩也是找这间，那就很棒。我们到现在已经感受到很棒了，对，已经很棒。大哥真的超赞的，很贴心，还有水耶。刚刚我们原本要去买水，然后大哥就说：“不用啊，车上有。”我们现在可以好好的休息，吹暖气，然后等一下就到洞爷湖啦。这里还有这个可以调哎，可以躺人下去，然后还有一个是脚的。下雪了。这个湖最深度将近300来米。哇，好深哦！这也是跟洞爷湖一样，也都是不动。哇！我们现在前面这个呢是织物湖，刚刚大哥就建议我们说，我们可以走平面，这样子除了洞爷湖，也可以下来这边看一看。好深哦！你在哪里？织物湖。好美，超漂亮的。现在超市 shopping， 他们的东西看起来都好好吃哦。我们现在要来这里坐缆车，我们现在在昭和新山，但是这个山就是昭和新山。是大哥介绍给我们的景点，有珠山缆车，大哥人超好的，还跟我们介绍这里有什么可以玩的。我们现在在等缆车，哎，你好聪明，有戴墨镜，我忘记戴了。你忘记不去日本？对啊。真的超让我想到之前我们去垦丁，然后你没有带笔记，对，我就肯定没带，被他骂死。我想说到底你为什么垦丁带笔记，然后算很多哎、他还借我他带2套，我在想谁会带2套啊？哇！它是活火山，所以还会冒烟。The Lake Toya and Mount Usu area was certified as Japan's first global geopark in the recognition. 有珠山，哇，好漂亮哦！哦，到这个漂亮的地方之后呢，就要开始找我们要怎么样拍合照了。你在跟我说哦，我在跟他说话，我在跟相机说话。我在想说，我要把相机插在那边，看能不能拍到我们2个。我都不知道他是在跟我讲还是跟你们说话。
其实蛮冷的，冷吗？我们现在在排队等机位，会冷，我就要流鼻涕了。看那个，它就是刚刚在楼下的那个昭和新山，然后我们就是从下面那边坐上来的。还有什么要介绍的吗？那个好像是洞爷湖吧？是吗？对，那是洞爷湖。好了，结束。耶，结束，好精彩的介绍哦！谢谢。哪一边朝上？拉的吧。好，你可以玩了。我这个很安全的位置了。他看起来好笨哦。你整个还没有 ready， 我还没好。A 就要挑战第2次了，会，这次你要准备好再下去。哦，有我这次对，因为你在平坡。这应该是我们的车吧？这里是福建堂公园。哎，下雪，好漂亮！这里是一个我看人家说小众景点，一个很漂亮可以跟洞爷湖拍照的地方。哦，前面看起来蛮美的。哇，这天空这样蛮有感觉的。哇，但这个风有在大哎，风很大。你看起来好冷哦！哎，很漂亮哎，漂亮哎！哦，对，我看有人是坐在这个椅子上拍，这样拍过去。我们看这个山，还有这片湖，真的好漂亮哦！现在走来前面这边了。真的很漂亮哎！看这个湖，还有远远的那个景，超美的。只是风蛮大的，所以也很冷。现在好像是体感-10度的样子。你们看这个风，好冷哦，但是很漂亮，很漂亮，夕阳。美，听这个水的声音，超级疗愈的，有一种在海边的感觉。我们今天行程超完美的、真的，还好刚刚那大哥有建议我们先去搭缆车，然后再过来这个公园，然后那边好可以看夕阳。没错，然后我们现在就要走回去搭车，准备去饭店。回到温暖的车上了，耶！到饭店啦，我们这一次住的是威斯汀，这里感觉很大，就是我们现在在这。滑雪的饭店都会是，然后它旁边还有超级多可以逛。对，到了，要扣。哇，好可爱啊！我们的家。这是我们的床，我们的床，而且外面有 view 哦。我还问小姐说，我们可以看到景哇，好喜欢、好棒哦，超大间的我们好会订饭店哦，好漂亮哦。等一下，首先它是有4张床，哇，这么多床是要干嘛？这里还有2个床，然后厕所。付多少钱？哇，这里有一个可以泡澡的。Hello， 这地方很适合做瑜伽哎。可以啊，我在瑜伽垫哎。对，你可以早上起床做瑜伽。现在拍就是有吃日料，这个是乌龙面，和牛乌龙面，但它的面超酷的，它是这种细细的面，虽然它讲它是乌冬。另一个点了一个螃蟹粥，很香哎，它这个汤感觉很好喝，很香。
玩日本什么东西都很好吃哦。好吃好吃，对。它的味道好特别哦，就说不出来，就是很好吃，但是讲不出是什么。吃看它肉，超嫩，肉超嫩的，好好吃哦。刚打开行李的时候，发现竟然有一个东西，麦麦和贝贝的玩具，不知道是谁把它咬进来的，太可爱了吧！还有毛。早上的饭店好漂亮哦，很多阳光，这个廊道也变超漂亮，都是阳光洒进来的感觉。早安，我刚刚去吃完早餐回来了，然后发现，天啊，房间外面的景也太美了吧！你们看，喂，打开，当，超漂亮的。就是两边的窗户看出去都很漂亮，然后很亮。我等一下要来准备整理我的滑雪用具，我超级紧张的耶，我认真很紧张，因为这是我第一次滑雪，然后我跟我的朋友是分开滑的，就是早上他先上教练课，然后我是下午上课，所以我等一下还要去租我的雪具，我已经线上租完了，但我还没有去拿。然后因为那个雪具店呢，它是在外面，就是距离饭店走路大概6分钟，要过一个马路这样，所以我后来发现，这样我要拎着那个雪具，然后再走回来。我想说，现在就先来把我要带的东西放进去我的滑雪外套里面。我的滑雪外套，这是我的吊带裤，都在迪卡侬买的，然后底层的上衣、裤子跟袜子、羊毛袜。好，我现在已经把我的打底穿好，然后也把我的防摔裤、我的屁垫跟护膝都穿好了。接下来就剩下穿我的外层跟我的外面那个，这应该算中层吧，中层跟外面的外套。啊，好紧张，好紧张！而且外面超冷外面是体感-12度，虽然有太阳，但是听到体感-12，我还是觉得很可怕。我应该先穿吊带裤，再穿这一个吧。先穿吊带裤好了，这样我万一这一件会热，想脱掉，可以再脱。吊带裤，这吊带裤其实是小朋友的，就是14岁大童的。但因为我实在太矮了，所以这个穿起来就变刚刚好。你看，你们看我有多怕冷死。我刚刚还先贴了暖暖包，想说反正这个都是不要的时候可以再拆掉的，就以防万一，至少现在有。好，穿好了就长这样。我还是好紧张哦，不知道为什么我一直这么紧张希望那天滑雪一切顺利，不要跌倒太多次。拜拜，祝我好运。我现在要去拿雪具了，其实没有很冷就是可能我这穿很多，所以我现在觉得蛮热的，而且我刚一直走来走去。看到了，租雪具的就是这一间。顺利把雪具跟安全帽都带回来了。好，稳定好，稳定好，好停。停了，好，继续朝前，耶！好，让自己停下来，停下来，对，停下来就是屁股再往后接多一点点。哦，好，很好，好，可以再走远一点点。你的身体的臀部没有扭过去哦，所以它没有走的很多。我们现在在中场休息了，刚刚滑了差不多2个多小时，然后教练说如果不包好的话会晒黑，所以我就算很丑还是要包好包满。安全帽脱掉好了。是不是
长得超像绑匪的。我都流汗了，看我的刘海，整个很崩溃，好丑。我们来吃晚餐，看起来超好吃的黑毛和牛，然后寿喜烧。早安，今天是滑雪的第2天，雪莉现在正在着装。她昨天就问我说，给滑雪这个运动几分？我自己目前滑下来就滑1天的心得，大概是60-70分，但我想说蛮低的，结果她说是比她预期高了，她原本以为我会给个40分。没有哭着回来，已经让我觉得哎，对，她说我没有哭着回来，已经很棒了。然后她就说这是会越滑越爱的。她也是，你一开始上多久才喜欢？大概第4次。就滑第4次他才喜欢，但是我是不知道我有没有办法坚持到第4次啦。反正呢，今天是我的第2堂课，我现在要准备去找教练了，就希望今天可以不要再摔那么多次。我昨天其实没有摔很多次，但有一次重重的摔到了我的尾椎，它就非常的痛，我就整个很害怕今天又再摔一次同样的地方。今天摔的时候可能就要比较小心，尽量背部着地吗？对，背部。好，我努力试试看。就先这样啦，拜。这里是我们的饭店，然后呢，从这里就走过去，前面那边就可以搭缆车，直接去雪场了。来，中速不能往前跑，中速不能往前跑，一样压在后脚跟。重量压在这里，压在这边，压在板子边边。然后屁股会稍微往前，然后让大腿出力，大腿要很酸，不能往前，就保持大腿微酸，不用慢，大腿要右边。对，很好哦，保持住，保持住。哦耶！我滑完雪具了，太阳好大哦，超刺眼的。里面有一间 Seiko Mart， 我想说可以去看一下有什么可以吃的。这个 Seiko Mart 是只有北海道才有的超市，听说他们的东西呢都是用北海道在地的食材做的。买了一个布丁跟2个喝的。超市买的野菜生活，我觉得这个的都很好喝不管是什么口味的，喝起来就都是酸酸甜甜。然后刚还有买到这个，你们还记得它吗？就是我在日本在北海道的时候超喜欢，每一次来日本都还是会吃的。它算是布丁，他说它叫布丁，可是我觉得它吃起来的感觉很像是我们在咖啡厅会吃到的奶酪，它不是那种很固态的，是有一点点液态的感觉。咚，你看到它是比较液态一点点哦，有吗？有看到吗？它是比较液态一点的，就不是那种我们想象中的布丁，是比较固体的。真的好浓，好好吃哦！哦，好怀念。来日本的话一定要吃这个，但它不是每个超商都有，它像我昨天在 Seven 就没有看到，可是在 Seiko Mart 有，所以也是要有一点碰运气吧。大家如果有看到的话，真的是不要忘了它放大。3月份的北海道其实蛮棒的，因为通常像冬天1月2月的时候，大概是4点就会整个天黑到不行，可是现在呢已经4点了，3月的天气看起来还是超亮的，你们看外面依然是阳光很大，就是天气非常的好，所以如果大家要来北海道，3月是个不错的月份哦。
我们现在要走路去吃晚餐了。天一下子就黑了，前面蛮漂亮的，你看那个山。这雪地现在看起来很滑，可爱的小店，一间小小的居酒屋，叫做余晖，超酷的，是棉花糖。哇，这肉看起来也很棒哎，很大块，然后还有一大盘菜。香，有棉花糖甜甜的感觉。棉花糖加分。你觉得是甜甜的？你干嘛点白饭？今天是我们最后一天住在这个威斯汀的饭店，等一下下午1点就要准备 check out。然后就想说，因为我今天已经没有雪具可以滑雪了嘛，所以早上呢想要把握最后的机会，在这个漂亮的房间可以看到雪景的房间。现在外面正在下雪，今天的天气就没有昨天那么的好。然后我就想说，趁着现在还看得到这美丽的景，来做一下瑜伽。我有带瑜伽垫来，然后我就练习了一下早上比较舒缓的然后还有准备一下备课的东西。现在差不多练习完了，所以就准备收拾行李了。你看我们行李都还丢在这边。跟大家说，你们一定要就是确认好交通的时间，不然就像我们现在这样，在这里有点漫无目的的乱走。我们没有漫无目的啦。哦，好啦，原本有，现在没有。我们现在在拍照，就是记录一些对雪地的感觉。没错。因为我们原本要搭的那个巴士，我们手速太慢了，所以没有买到一个适合的时间，就只能等到下午4点多才有车可以搭到札幌。所以现在呢，我们就在这里享受下雪的感觉，也是不错。现在刚好在下一个很漂亮的雪，你看，天气我觉得这样算天气很好，对不对？就不会很冷。其实现在完全是不冷的感觉，手也不会动，然后就看这个雪这样掉下来。很棒，你看雪花掉到衣服上，好可爱哦。然后就会慢慢融化。哇，这个好可爱，好漂亮。看得出来现在大雪纷飞的感觉吗？好像有点难拍出来。突然能拍出来，为什么？对啊。往前走，哇，下雪了，要去搭巴士了。睡这个地方。对啊，睡觉了。晚安。到饭店了。最后3分钟的 Happy Hour。今天的房间，嘿，我们的行李已经被送上来了。今天下午又下了很多雪，所以现在都厚厚的。现在呢，我刚刚看那个温度是-1度，体感-2度，才-1。可是其实还好，没有那么冷，像手戴个手套就都还 OK 了，只是湿湿的。我们想要来吃的饺子店在这里，长得超级隐秘的，它在一个巷子里面，不知道还有没有位置。这间店超酷的，它的位置少少的，这样1、2、3、4、5、6，然后老板一个人，它的饺子专卖店。刚刚旁边的客人跟我们说，这个欧罗西鸡肉饭一定要点，听说他们的咖喱也很好吃，所以我们点了一个欧罗西，还有一个烧饺子，就是煎饺。我们的煎饺来了，看起来超棒的。煎的很脆耶，很多多的。老板刚说皮里面很烫哦。有脆，很好吃，皮超脆的，然后很薄，
面线也很香。中辣椒看一下。这一个是おろし餃子，它里面会有大根，然后跟这个汤一起吃，感觉很赞。ちょっと時間かかるけど大丈夫ですか？大丈夫みたいな。酸的，很清爽。然后皮很 Q。我们又点了第2份，真的很好吃，好香哦。虽然刚吃饱，但点心还是要买一下的。买了2个冰，还有一个好吃的布丁，这真的很好吃哦。我们今天要去定山溪，然后坐一个飘飘船，可以在那边溪上赏雪，然后看一些风景的那种。所以我们现在在公车站，在等公车来，大概要搭1个多小时的公车去集合的地方。今天好像没有很冷，前面那个车开过去融雪了，所以有一些积水，车开过去都在喷墙，有点可怕。然后我们今天应该是现在几度啊？-1度，可是好像还好，我手没有戴手套也还行。我觉得好像真的要到-10度的那个程度才会冷到很不舒服，就滑雪那1-2天的那种温度，没有穿雪衣真的不行。融雪的时候看起来头会脏脏的。Thank you for using the Jotaxi bus. 今天的雪好厚哦，踩起来嘎吱嘎吱的，很可爱。但我们现在找不到入口，都被雪埋起来了。我们顺利抵达了，找到了，它在这里一个好酷的地方哦，还有很多的就是户外用品。在这里，等一下不知道是不是要换这个鞋子。哦。超可爱的，然后说等下水会到这里。这把好可爱，出发！哇，我们的船超漂亮的。見たことない。自己呢，这样。卡住了，我卡住了。好好玩哦！你在哪里？顶山溪。我们在玩飘飘船，赏雪。上去。那刚好下一点点雪，所以很美。我有在滑哦，大概3下。太漂亮了，会忍不住一直看。真的很漂亮哎。前面这边有瀑布结冰了，好漂亮哦。这个瀑布也好漂亮哦。对啊。它真的蓝蓝的哎。这里好棒哦！哇！然后等一下我们要拍这个空拍机了，我们要来跟空拍机拍照了。空拍机在哪里？嗨！来了来了！哇！ Should've listened to my friends when they told me not to. They said you nothing but a one-night stand. Trip to Candyland. If you get too close, then you might understand. But now my heart's on my sleeve and I'm in too deep. But you're not thinking twice about me. I wrote a message in my notes. 这里有一个巨大雪人哎，它还有耳朵哎，
大家来这行程一定要戴墨镜，没戴墨镜真的是失策。这个雪真的是棉花糖雪，今天的雪真的很棒，哇！好好摸，一抓就好舒服哦。我觉得这个雪我们可以堆出很大的雪人诶。真的吗？我们可以吗？我觉得可以。哇！雪球打你吗？好啊，我们来打。我觉得我会赢。打你了。好啊。还好。你的小心相机。好。哎，卡在你的衣服了。没有打中，你好烂哦！没丢到。看今天的雪真的很好玩呢。耶，雪天使是这样吗？我有点难评断，但蛮可爱的。超亮的，我真的是眼睛挡不开哎。很可爱，做出一个天使棉花糖，棉花糖。太棒了吧！这个行程好棒哦，真的，而且超便宜的耶。好香啊！哇，好开心。暑くない？暑くない。体が暑いんですけど。有了啊！焦掉了。现在在市区要来逛 Parco， 这间超可爱的，这间都会有很多漂亮的居家用品，大家可以来这里挖宝。4楼有一间雪具店，这里东西非常的多，雪莉现在应该在里面，我去找她。逛得很开心哦。现在有折扣，裤子加衣服有49000，也有到29000的。是个开心的人类，耶！我们现在要来吃这一间汤咖喱，好像很厉害。上次看别人介绍的，它的菜单，鸡肉、猪肉的蔬菜，价格大概都是1000多块。来了，超级香的，它的味道很浓诶，好好喝哦。Regular 的辣，我觉得就是一般的小辣，可以接受吃一点点辣的人都可以。它有一个蔬菜的甜味，然后它的鸡肉呢是一整根的，哪里啊？这里。真的耶，我都没有发现。它的鸡肉是这样一整根的，我觉得鸡肉吃起来就有一点点柴，没有那么嫩。我们还另外加点这个柠檬，我说让汤头可以再更清爽一点点。哦，雪莉的没有辣也很好吃哎，它那中药味真的很浓。哦，对，真的我觉得少了辣味，那中药味就更中药味会更突出。这汤头好喝到它的其他料不管好不好吃都没关系了，汤头好喝就好了。是一间很可爱的店，小小的。吃饱啦，超满足的。吃完之后突然开始下超大的雪，很像那种下大雨的感觉。哎，我发现它其实真的下雨哎。在下雨吗？对啊，这是雨啊，这不是雪，这是雨。有一点点雪啦，你看。一点点哦，一点点，但湿湿的雪，但更像是雨的感觉。哦，然后那边有药妆店诶，我想要去那边看看，在那边，找找看有没有要买的东西。拜拜，好吃的汤咖喱，这间真的很可以来吃，但是不要点鸡肉，鸡肉有点柴。Will you be my girlfriend? 早安呢，今天是在日本的最后一天，然后只剩下我一个人。今天是我的独旅日，因为雪莉已经回去了，我们没有办法换到同一班的机票，所以就变成是她先回去，然后我隔一天再回去。那今天呢，我发现一件很猪的事情，就是我原本以为我今天订的饭店是在札幌市区，然后收到 email 通知，发现不是我是订在千岁市，就是离机场比较近的地方，可是非常的算是荒凉嘛，附近也没什么可以逛的。我那时候应该是想说这样子
去机场比较方便，不用那么赶。但我的飞机其实也没有很早，我是坐12点多，中午12点多的飞机。如果我今天是订在札幌市区，我就可以晚上还可以在附近晃晃，吃一些好料。可是我今天订在那个千岁市，我真的不知道我晚餐要吃什么，想说是不是要去买泡面之类的。到了，我找的就是这间咖啡厅，超可爱的，看它的门口。火腿面包，然后烤热热的，咖啡是好喝的。咖啡很好喝，我喜欢，不是很酸的那种豆子，是比较甘醇的。雪大到我的眼睛会一直眨，一直闭起来。因为它刚好有那个风，它是一直这样顺过来的。但是我觉得整个看起来很像在下冰雹。决定先来札幌车站逛逛，但要先把我这个行李看可以拿去哪里寄。超幸运的！这边刚刚有一个人把它拿出来，不然全部的马克都没了。就用到，而且很大的马克。然后我行李箱刚好放了下来，超级好听，好开心！我可以开始去逛逛，先去药妆店。有了，在这边，好重，拿了一大堆。来到宠物店，买到可爱的衣服。他们的香水都超级香的。买了这2个，店员说这个唇膏很难得有货，请我一定要试试看，我就买了。然后这个香水是春天限定的，它是有樱花的味道，刚闻蛮喜欢的，是一个很特别的花香。牛舌来了，看起来超级好吃的。每一次来日本都很想吃他们的牛舌。又嫩又脆。把它全部塞成一大袋，超级重的。晚餐吃这个豆皮泡面，这个真的蛮好吃的。